各位听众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听收看美国之音和台湾中广新闻网在6月24号为您联合播出的海峡论坛，我是樊东宁。两岸民众爱看韩剧，也都喜欢韩国的少女团体，但面对韩国这几年在国际上的崛起，心中却是百感交集。今天的海峡论坛就来谈一谈两岸对韩国这种又爱又恨的情绪，以及韩国的崛起给两岸什么启示。好了，接下来我们先把镜头转向在台北的主持人叶博弈。博弈你好。东宁你好，以及海峡两岸的听众观众朋友们大家晚安，我是中广新闻网的叶博弈，和东宁联合主持今晚的海峡论坛节目。那么如刚刚东宁所说的，这个南韩最近的这个发展呢，让两岸都受到非常多的关注，特别是在台湾这一方面呢，最近也有平面的媒体呢以连续报道的方式呢来探讨南韩发展的这个原因呢。但是南韩发展的原因是不是如这些报道所说的非常的完美，然后是不是其中毫无缺点呢？这是我们今天要邀请来宾共同探讨的话题。首先由我来介绍一下今天在台北为大家所请到的来宾。那么今天在台北呢请到的是台北海洋技术学院的教务长彭思周彭教授。那么彭思周教授呢对于国际贸易特别是两岸的这个相互来往呢有非常深入的了解。今天非常的高兴能够请到彭思周教授到节目当中。彭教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那么继续请东宁为我们介绍在华府参与今晚节目的来宾。好的，谢谢博弈，也欢迎彭思周教授。而在华盛顿美国之音的演播室里，我们今天为您邀请到的来宾是美国维吉尼亚社区大学董事会的副主席赵惠普先生，欢迎赵惠普先生来到海峡论坛。主持人好，然后那个各位海峡论坛的听众观众们大家好。好的，在节目进行当中呢，海峡两岸的听众观众朋友可以直接拨打美国之音的免费长途电话，向两位来宾提问题，或者是发表您的个人观点。中国大陆的听众观众请拨400-120-0551，在台湾的听众观众请拨00-801-148-940。好的，下面我们就正式进入今天的讨论。我想先请教在华盛顿现场的赵惠普先生。我们都还记得1997年亚洲金融风暴的时候，韩国受创非常的严重。我还有印象，当时看到的这个新闻画面是韩国的妇女把他们的黄金首饰都捐出来，因为他们的政府受创非常严重，也爆发了韩元危机，几乎是破产了。但是我们看到今日的韩国，不但现代汽车已经恢复了元气，他们的知名企业也是扬名国际，包括在美国三星的手机都非常的受到欢迎。想请您先为我们分析一下韩国它是如何从谷底中崛起的。一个，当然这个韩国的崛起啊，它最主要跟它整个民族性很有关系了。是。那么但是呢，如果用很简单的文字来讲，我希望能够很快的给各位听众观众有个概念，就是说，我觉得它是一个韩国有一个由这个朝野啊，政府跟这个商界，能够企业都一条心，然后他们呢讨论出一种策略，是对整个国家有最有利的策略，而跟这个各政党没有很直接的关系。然后呢，他用这个国家来推动整个政策性的行销，然后呢，由于他的实质的内容能够得到这个朝野的一种互信呢，所以他的完全是由于他的其中的内容来带动整个产业的这个蓬勃的发展。那它是有一些阶段性的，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现在这个现代汽车 Hyundai， 这个 Hyundai 就是一个有一个整个国家来配合的一个大产业，然后带动其他相关的副产业，然后再来就三星。是。那么在这个中间的时候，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说，我觉得韩国人的国际观，在经过1997年以后，他们建立一个非常正确的国际观，就是说我们要出去，我们不是单打独斗。那么我们台湾就有中小企业为主，他就一直没有这种国家来带动你。那我们台湾好像也是花很多时间在内部的争论不休，然后没有这种一条心。那么我觉得这个要如果说韩国给我们得到什么启示的话，给我个人的启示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的团结性啊。那么他们一条心下来，然后他们的这个连这种媒体他们也会用很正面的方式来看很多事情，虽然好像他们过去的几位卸任的统领也发生了一些小事情，但是并不影响他整个国家的策略。好的，非常谢谢赵惠普先生。那我也想请教在
台北的彭思周教授。那刚刚我们除了讨论到那个韩国的这个知名的企业之外呢，我们要看看韩国它强势的这个文化产业哦。因为现在在两岸可以说都是吹起了一股韩流，不但这台湾的年轻人呢很喜欢这个韩国的少女团体，像少女时代啦，还有这个少年团体 Super Junior 之外呢，我们知道在中国大陆也有很多的民众喜欢看韩剧哦。那你怎么看这个韩国这种强势的文化产业入侵两岸的情况呢？应该是这样讲，就是说韩国呢，它的文化创意产业在这个97年之后，在这个整个韩国政府的整个就是说资源的这个投注底下呢，它的确哈产生了一股能量，正在重新制定亚洲关于一些电视剧文化创意产业的一个标准，也就是说怎么样才算是好看的，而且呢一切都是以市场为最主要的依归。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韩国的电影，韩国的电视剧的确这几年来在整个就是说华文区域的确都造成了很大的回响，也就是说在文化近视的整个亚洲地区呢影响真的都是很大的。但是呢我们要认为就是说韩国这几年主要的文化创意产业主要是抓到了一个就是说真空的一个状态，也就是说在亚洲这几个国家，不管是日本或是台湾、香港、大陆，以前这些主要的一些文化的华人文化的输出国里面，就是说所谓的儒家文化圈的这个输出国里面，没有更好的一个产品出现的时候呢，它因为整个国家整合的力量产生了一个契机，然后呢它能够就是说创造一股所谓的韩流。不过呢我个人是认为啦，就是说任何的这个趋势跟潮流有一天呢都会过去，也就是说今天的新潮呢可能就变成明天的这个传统，然后也不会有任何的这个大企业呢可以永远的称霸，像现在三星 LG 的确在全世界的确都是可以上得了台面的。但是我们也不要忘了在1980年的时候我们当时喊日本第一，怎么会想到现在日本有失落的20年呢？所以在这一块里面我倒是就是说有一点不同的想法提出来跟主持人跟各位听众观众做一些这个讨论的，如果做一些分享的，也就是说韩国的模式呢现在很好，现在是成功的，但是它也付出了背后的一些代价。那对于我们台湾而言呢，并不代表就是说适合别人的就适合我们，或许呢有一些就是说我们自己本身的优势，像刚刚就是说有那个特别来宾提出来的中小企业，这个是台湾的这个我认为是台湾的国宝啊，中小企业是台湾的国宝啊。那在这一块里面呢，它创造了台湾70%以上的 GDP， 而且养活了数百万的人口。我觉得在这一块里面呢，我们也有我们的优势，也有我们的弹性，只是说我们面临现在的环境该怎么去做调整。那这里呢我觉得是可以值得各位听众朋友深思的，也就是适合别人发展的模式并不代表说一定适合我们。好的，我们的优势呢或许可以走出一条路。好的，非常谢谢彭思周教授。那么回到华盛顿现场，说的也请这个我们的赵慧普先生帮我们分析一下，这两岸吹起的这个韩流之外呢，我也想来比较严肃的来深思一下，因为在2000年之前，其实台湾一直和韩国、香港、新加坡并列是亚洲四小龙，但是现在看起来这个差距是远远的拉开了。韩国不但这个人均收入已经超过2万美元，在各方面似乎都赢过了台湾。究竟韩国为什么赢过台湾？我想就说我们就接着刚刚那个议题来讲，就是说。我们就看到一个现象，说他们的文化产业很成功，但他们怎么成功呢？刚刚彭教授讲说，当然他的时机也很好，但是我觉得还有一个现象我们从这个现象来看看他整个韩国为他成功。韩国他很早以前，他们要国家来制定他们要做这个文化产业，所以在文化产业的里面的时候呢，他第一个呢，很多做文化的我们都知道没有资源，对不对？那文化人都是有很多理想，但很多理想的人他不善于经营，所以那个韩国的这个国家的文化部他就有一系列的策略，而且他提供很多资源。比如说我这样讲，韩剧，我们以前很早以前十几二十年前没有人看韩剧，第一个觉得韩国人演的不好看啊什么，那你没有销路，你不让人家习惯，你怎么会接受呢？他们呢，国家就提供一些资源，就是说很多韩剧，他如果说拍片没有拿到钱，他怎么生存？他一定有办法，国家有一些有一些政策来配合他，然后可能他们国家里面就挑出了一些他们觉得值得做的、值得支持的一些，所以他免费的到国外来，到台湾来，到日本来给你用。那么当日本他很讲求这种著作权，但是很多那种歌曲。
哎，他觉得你要付钱我才能用。那韩国不是啊，你先用啊，你先听啊。你看这很可怕，经过多少年以后，十来年以后，大家都听习惯看习惯了，不要他现在就收你很多钱了。但是在这个中间要是没有一个国家策略的一个配合，他怎么可能生存到这么久？所以我们从这一个小小的东西你就可以来看。有另外就是说，我们最近来看就是说，韩国又在发展他新的这个游戏的一个产业，线上游戏的产业。对，这个产业你看，他有很多中年失业的一些韩国人，他把这些韩国人国家政府收起来说，你们就来帮我做这种 guinea pig， 来让你玩这种新的线上游戏，然后我来付你钱。你看，这就是当国家他整个策略来配合，他知道他有不足，因为台湾的中小企业是一块宝，没错，他很有弹性，那他很有很多元化。韩国他本身他的缺点就是他没有太多多元化。所以，但是他有钱以后，那个企业里面，那国家就把这个从企业赚到的钱拿来去照顾这些弱势团体。虽然不是一个很好的现象，但是你可以看到他这个企图心。第一个，我就觉得一个稳定的朝野的一个能够共同认同的一种新的方向是很重要的。这就是台湾他所缺乏的，中国大陆也是。没有在这方面有多所努力。好的，非常谢谢赵惠普先生。那回到台北请教彭思洲教授，除了我们问说韩国凭什么赢台湾之外，想来探讨一下那个台湾人心中这种对韩国又爱又恩恨的这种民族情绪哦。因为我们知道像是在体坛上面，因为韩国跟台湾都是很擅长打跆拳道的，所以像这个杨淑君在北京奥运被韩国的选手造成这个违规事件的时候，那时候一想起韩国，台湾人可能都恨得牙痒痒的。那最近我们也看到鸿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也说，他其实心中最恨的就是三星。那怎么看这种年轻人在哈韩的之余呢？其实一般的台湾老百姓在心中一直喊说，究竟韩国为什么凭什么赢台湾？这种有点不平的这种民族情绪呢？彭思洲教授，首先呢，我觉得台湾是一个移民的社会，然后每一个人呢都有一种这种心态，就是说，希望这个宁为鸡首不为牛后。也就是说在整个自己所处的产业的领域里面呢，都希望呢可以做到最好。那也因此呢会有一些草莽式的语言啊。事实上我认为就是说，在台湾的社会里面呢，对于这个就是说民族啦的情绪啊，其实大部分都是停留在说说而已，而且一般来讲我把它归类成为一种草莽的语言，并没有把它上升吼上纲到民族的情绪。因为相反的呢，就如刚刚那个东宁所讲的，其实你一方面呢就是说可能对某些事件吼造成了一些不满，有一些情绪性的语言，但是你韩剧还是照看啊。因为那一阵子我看那个大长今啊，那个还是很受欢迎的，浪漫满屋啊，Rain啊，少女时代还是非常受欢迎啊。对，所以在这一块里面其实也展现了就是说台湾社会的一个弹性，台湾社会的一个弹性。好的，谢谢。对，弹性跟多元性跟包容性。对，好的，我马上把时间交给在台北的主持人叶博弈，请博弈向两位来宾提出他的问题。博弈，好的，那么我想提到这个韩国的话，我想特别先着重于这个台湾跟韩国的关系，延续刚刚东宁的问题，就是像彭教授几次来我们节目一直不断的提到这个台湾的文化创意产业嘛，其实是很有这个潜力达到这个国际市场上去。但是我们可以看到韩国现在是比我们成功很多了，他们这个娱乐产业也好，文创产业也好，是远远超过台湾的。那台湾这方面好像您刚刚也提到是比较单打独斗式的啊。那么但是如果说像政府扶植的话，我们注意到说像韩国的这个汽车产业啊，它现在也是这个像大家开这个韩国的车，以前还觉得有点不太放心，现在好像也逐渐接受了。但是台湾的汽车产业好像始终起不来。那这个台湾的这个汽车产业是政府扶植的，为什么有政府扶持跟没有政府扶持好像在台湾都打拼得很辛苦，您觉得为什么呢？好，首先来讲的话，我认为就是说我们对于韩国的模式大家讨论很多，刚刚主持人讲的文化创意产业，韩国的确很成功，因为呢它是用整个政府对行业的补贴来进行的。那对于台湾来讲的话，相同的事情呢台湾来做的话，或许对于整个台湾社会的氛围就不大适合。为什么呢？因为韩国它能够容许有几间的大企业大财团，它可以呢就是说在所有的这个大的行业里面，甚至于是属于中小企业范围的行业里面呢，都达到一定的垄断。
而且呢还能够受到韩国民众的采用。为什么呢？那是因为韩国的民族性里面，刚刚在华盛顿的这个赵博士也有讲了，就是说他们是很爱国的，他们有一句话叫生土不二，生啊，身体的生，土是土地的土，生土不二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我生长在这个地方，我就要使用这个地方的东西，这才合乎自然。最后延伸到的就是整个爱国的情绪，爱国的情操。所以说我是韩国人，我就要用韩国货，就算韩国货再烂我都用。那因此呢，在韩国当政府聚焦发展一个产业的时候呢，它有一个就是说它的本土市场，一个 home market 可以作为支撑。但是呢，就台湾的社会而言呢，就刚刚主持人讲开车那个例子，有当一个年轻人有钱之后，他不会想说买裕隆啊，他一定买 BMW 跟 Benz 比较有面子嘛。那在这一块里面，这就是整个就是说整个社会民族性的一个问题嘛。但是呢，我要强调就是说，对于台湾而言呢，我们可以参考韩国的例子呢，最具参考性的呢，我认为是两点。第一个是就是说，政府在制定政策之后执行的效率跟决心，这个呢是我们可以参考的。还有第二个就是说，他现在呢，韩国也发现了他中小企业的问题。为什么呢？因为韩国所有的企业里面，中小企业占了 99.9%， 注意哦，是 99.9% 哦。可是呢，他在面对大财团只有 0.1% 的大财团的时候呢，他生存空间却被挤压了。所以说在这一块里面呢，李明博呢他也设置了一个就是说这个共同发展委员会，专门保护中小企业的直属总统，他们看到他们的问题了，也就是说他们牺牲了国民大部分的这个就是说幸福，或者是甚至于是共同成长的机会，来成就几个财团。那在这一块里面呢，这是台湾现在的社会的氛围要的吗？我相信不是。所以说我们能够呢参考呢别人发展的模式，但是根源来讲的话呢，我觉得台湾可以走自己的路，就像文化创意产业一样。现在台湾发展的最成功的文化创意产业就是华人音乐嘛，不管怎么样台湾就是华人音乐的中心嘛。那在这一块里面呢，为什么能够做到的呢？我相信呢是这一块土地呢，因为我们自己的创作者先得到台湾人，台湾年轻人对他音乐的认同，像周杰伦他在台湾先红了，到大陆一定会红。所以在这一块里面呢，我觉得这样淬炼出来的东西呢需要时间，但是呢淬炼出来的东西会更长久。而且我再次强调，就是说可能我的观点跟别人有点不同，网络上又有人要骂我了，但是呢在这一块里面呢，我相信这个世界没有永远的第一，但是呢有基础有延续的东西呢，是我们或是说从自己的根本出发的东西呢，我觉得才走得长久。好的，谢谢彭思周教授。那么回到华府，我们请教赵惠普先生，就是关于刚刚我们提到了几个比方说是汽车也好啦，手机、平板电脑等等，在韩国呢都已经有一些知名的厂牌出现了。但是提到这些产品的时候呢，在两岸似乎这个有名的产品呢就不多。那么在台湾，特别是帮一些知名的产品做代工是比较这个擅长的。那么像刚刚彭教授提到这个生土不二的观念呢，比方说像这个我是台湾人，如果要用台湾的产品的话，现在在台湾的产品已经就台湾做的产品已经不多了。那如果是中国制的产品，大家听到 Made in China 会很害怕。那这个我们要怎么样来去解读这样的一个现象呢？您的看法？好，我觉得这就牵涉到一些比较非常特殊的一种不同国家的不同以外呢，另外一个就是非常 common 的，就是说我们台湾这么多年我记得很久以前我们裕隆就说我们要有自己的生产线，但是呢国内就没有造成一种共识。为什么？因为韩国它现代在建设，很可能它的整个股份产权是它由国家来推动，所以不是少数人来得到利益。但是台湾没有做到这一步。第二个呢，也没有达到这个朝野的共识，说我这个生产呢是让整个国家来支持的，而裕隆是我自己来做的，这是一种基本上的不同。可是呢，这个现象很值得我们两岸来参考的，就是说韩国它跨出第一步的时候是政府来带头。那么你知道那个现代汽车刚刚开始啊，我记得我来在美国那80年末期的时候，现代来的时候，美国把它笑的，人家说这个车子不会动，为什么？引擎是买这个，我记得好像是 Mitsubishi 的吧？
那个引擎，然后自己去装作，然后做出来被人家百般批评。但是呢，人家坚持啊，因为你到美国来闯这个全世界最大的一个自由市场的时候，他有来美国来生根，跟美国的这些代理商来慢慢来了解到整个美国的这个市场，这就是一个很大的一种投入的，不知道将来有没有回收，但是这是一个要打这个一定要抱的一个很强的决心才能够来这样做的。所以在这里面的话，你可以看到韩国人家这么多年哦，他来经营很多，不管是北美的市场，这个日本的市场，到中国大陆的市场，人家都是长期在投入啊。而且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因为我跟这个彭教务长，我们都是在教育体系，你知道吗？韩国为了培养这一系列的人才，他花了多少精力来培养教育出这些他要的人才，这才是我们自己真正要学的东西。因为你要整个国家的这个经济力提升，你要没有这一群受过良好的教育，然后呢，政府整个有整个政策在配合，你怎么可能会成功嘛？对不对？所以我想说的提出来就是说，你看看人家的教育是长期的，人家来这个政府来辅导这个企业到海外来，人家是国家带着你往前走，你可能碰到难关，国家就贷你款，但是这不是我来捧一个企业，是这个企业是要对整个国家有贡献，也不是说少数人。所以台湾它有的时候在做定一些策略的时候，因为我们台湾太多中小企业了，我们有的时候会好像有点怕会有利益冲突。我倒觉得这台湾应该有个机会把这个小企业跟中企业划分。为什么？小企业是有弹性的，很创造出来，中企业是将来可能有所规模的，那政府应该扶持的是一些挑出来的中企业，这对台湾来讲是一个很好的一种学习的过程啊。的这个分析，那么时间又到了我们要邀请听众观众朋友们共同参与讨论的时候了，东宁。好的，这是美国之音和台湾中广新闻网联合播出的海峡论坛，由我樊东宁在华盛顿和在台北的叶博弈先生为您共同主持。今晚海峡论坛讨论的话题是韩国的崛起给两岸什么启示。我们在演播室现场为您请到两位来宾，一位是美国维吉尼亚社区大学的董事会副主席赵惠普先生，一位是台北的海洋技术学院教务长彭思周教授。海峡两岸听众观众朋友现在就可以拨打美国之音的免费长途电话，向我们的来宾提问或者是发表您的看法。中国大陆的听众观众请拨400-120-0551，在台湾的听众请拨00-801-148-940。好了，现在我们就来接听在线上等候已久的听众观众朋友们。好的，我们先稍微请听众观众朋友们踊跃打电话进来参与我们的节目。那我想这边再回到华盛顿现场请教我们的赵惠普先生哦，刚才我们一直谈到了这个韩国究竟